来，今天给大家做一锅哇塞绿色爆米花，哇塞好好看呀，来再放点咱们漂亮的一个小珠子，哇塞真的超好看的，来我们先爆米花转起来，然后先放一个这个三合一的，那我今天我就只放了玉米粒，我不放糖和油，看一下能不能做一锅爆米花。哇塞太好玩了，这是我的新玩具啊，我们可以解放双手啊，哎呀实现了爆米花自由，家里有老公的可以给他做一个绿色爆米花，好漂亮啊对不对，要想生活过得去还是带点绿吧。哇塞太好玩了啊，来你们别挤一堆里上啊，哇塞太有趣了，哇塞他会自己动哎，哇塞超棒的，来吧这时候我们可以玩一下手机了，哇塞好香啊，哇塞我放一盘老香老香的油了，老香老香的给它沾上融化，哇塞这油滋啦啦滋啦声音太好听了，你们觉得夏天是什么颜色的呀，是不是外面都是绿油油的，尤其是现在天天下雨天天下雨的，一看哇塞跟外面的景色真的是一样一样的，哇塞开始起泡泡了，哇塞看到了吗，现在爆了爆了，来赶紧盖上盖子，哇塞老香了，来我们近距离看一看，哇塞好好玩呀，哇塞这个东西真的是太好玩了，来关火，哇塞太香了，哇塞原来彩色的爆米花是这样做出来的，哇塞老超爆的，来三二一揭盖，哇塞太成功了吧，老香了，哇塞牛，来我们开吃吧啊。